时候会造成头皮压力过大，让毛囊掉出来吗？今天的小姐姐天生的头高，虽然有个美人尖，两侧都没有头发，看起来就像男生安字秃一样。沈医师取了2746根头发，除了填补两侧猫咪角，还要把美人尖加密。即使手术中沈医师会因为客人咳嗽而中断手术，今天植发手术还是顺利完成。瞧瞧这手术后的样子，发际线下降约2公分，美人尖加密，发际线还呈现些许波浪状。你是不是跟我一样，很期待9个月后的效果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